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知讲今年春雨时间较晚到，本来烦恼会欠水，落尾方面接到南了，一寡所在就落雨，包括到中部里溪潭水库的水，虽超过5000万吨，欠水率就超过43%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鲤鱼的鲤，读落去鲤第二条。咱知讲鲤是一款鱼仔的名，咱讲鲤鱼，喙个形小可圆圆，有长手甲短手一对，若鳍小可较长，尾鳍交叉。一般食水草、鱼仔、虾仔、甲螺仔。现此时嘛有真侪人工咧放饲，饲来互咱做料理。带大家做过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鲤鱼，嘛有人讲是台仔。另外，咱知讲花莲寿丰乡旧地名就是鲤鱼尾。第二个词读做腊鲤，也就是咱咧讲的穿山甲。这是一款食冷的哺乳类动物，伊的身躯长有3尺外，全身躯有角质的人甲，无喙齿，才有正内，正高乌涂，食到遐才会通脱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这只腊鲤伫树林走，速度有够紧。蓝片一个闪失，那亲像一尾鲤鱼伫咧水底受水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鲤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